俗话说涨水鱼退水下，最近听说在锦屏县大同乡的巴河水库啊，有钓友啊，最近几天在巴河水库这里面钓鲤鱼啊，一天都能钓好几十斤。我呢已经是来到了巴河水库。巴河水库地处锦屏县大同乡巴河村，两江中临河交汇处，距离锦屏县城三江镇约9公里。据说巴河水库鱼资源很丰富，有青鱼、大鲤鱼、草鱼、鲫鱼、黄辣丁。库区传闻有巨型青鱼，是黔东南知名大物库。你所选择的钓位啊，就取决于你当天的渔获。大家看一下这个位置怎么样？左边呢是一个小湾子，而且障碍物比较多。我们呢就直接钓在这个湾子的边上，打波是对鱼的尊重。钓鲤鱼必须是要打这个老坛田鼠1米。杆子呢准备的是一只5米4的小短杆，这个位置能钓到的水深大概3米左右。田鼠1米方块了，我们又给它打2个下去。到我旁边这个兄弟刚来没多久，他都已经下鱼户了。赶紧把这个饵料给它开出来，封钓具单开本位的。不知道是因为这个鱼不开口呢，还是咋回事的，兄弟们？足足钓了4、5个小时，一口都没有。这么好的位置啊！还有呢，就是退水啊，也是特别严重。今天这个运气不太好啊，钓了4、5个小时，水位退下去50、60公分。东西已经全部收拾好了，我打算重新再换一个新的地方，看看是因为这个鱼不开口呢，还是因为这个位置啊没选好。神仙钓位啊！这里是不知道是哪个钓友啊，在这里搭了个台子，这种地方太爽了。慢点，大哥。哎呀！这次我们搬到了这个新地方呢，新钓点，其实就离我们之前钓的那个位置啊，大概200、300米左右。这个位置啊，简直就是堪称为神仙钓位啊！这里不知道是哪个钓友在这里搭了一个台子，简直是太舒服了。关键是你的环境了，兄弟们看一下。这个水面，这个雾气这么大，感觉这个鱼啊不太好钓啊，兄弟们。不过呢，咱们既然来了，也要钓一下。先打点这个1米下去。一动不动，地海深深。哎呀，你是个美国人。徒劳的坚持，切！
嗯